妈那个破屋到处漏风，这下着雪，真要冻死人了。能来你这儿住几天吗？就几天。哎呦，妈，我是老大，按理说该管您，可您也知道巧云脾气大，您去找老二、老三吧。拆迁时他们拿的也不少，我这做大哥的总不能把尽孝的机会全占了吧？老二，妈饿了一天了，实在扛不住了，能给口饭吃吗？剩饭就行。哎呦喂，没钱吃饭想起儿子了？你给老大那么多，去找他呀！来我们家蹭什么蹭？嘿，妈，不是我不给，我这都下岗了，小浩还等着交学费呢。您这不是来要饭，您这是来要我的命啊！去，上老三那儿去。老三，你开开门，妈这2天好像感冒了，浑身疼，你能把拆迁款分我几块钱买点药吗？妈，您最疼我了，您忍心看我这刚谈的对象因为没钱黄了吗？我哪有钱给您买药啊？大哥二哥比我阔绰多了，您找他们去。老天爷，要是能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蒋桂莲谁都不管，只为自己活一回。妈，我老丈人要过生日，我不能空着手去，让人笑话咱们林家不懂规矩事儿大呀。您就给我拿500，全当是维护咱老林家的面子。妈，您不是最疼我了吗？大哥二哥都有家有口了，就我还是光棍儿。我这回谈了个对象，人家非要3金不可，您先给我3000，您不帮我，我可真要打一辈子光棍了。这是20年前拆迁钱。上一世我把所有钱都给了这3个白眼狼，到头来连口热饭都吃不上。这一世我要为自己活。钱，就你们几个狼心狗肺的东西，还想找我要钱？妈，滚！我蒋桂莲没有你们这样的儿子。妈，你今天吃错药了，打我们干什么？我们是你亲儿子，你下得去手？就是从小到大你都没打过我们，今天这是中了什么邪？妈，我到底做错什么了？您要这么打我？我娶媳妇儿难道不是为了让您早点抱孙子吗？您太让我伤心了。我告诉你，你今天要是不给个说法，我就站在家门口不走了，让左邻右舍都看看你这个当妈的有钱不帮儿子，看着儿子受苦。我看你这张老脸往哪搁？让大家都评评理，你养老不靠儿子靠谁？现在不帮我们，将来谁管你？妈，你就忍心看着我们过得不好，你心里还有没有这个家？行啊，你们要站在门口丢人是吧？那我也不怕丢人，咱们就把老底都翻出来说道说道。老大，去年你偷你老丈人的钱拿去赌，你老丈人到现在还以为是进贼了。我要把这事儿捅出去，你就等着进去蹲几年吧。老二，你在厂里当保管员，每个月虚报损耗，私吞粮票，这事儿要是被厂保卫科知道了，你不但得下岗，还得进去吃牢饭。妈，你老三，去年你搞大隔壁村王家闺女肚子那事儿，我可是给你赔了3000块钱，你还敢找我要钱？你说你现在的对象要是知道这事儿，你看他还嫁不嫁你？妈，别说了，求你别说了。妈，我们有话好好说，这种事儿您可别往外说。对，这要是传出去，我工作都没了。是啊，妈，要是被婉清知道，我这对象可就黄了。哼，这几个白眼狼一个个屁股都不干净，想拿捏你们还不是分分钟的事儿。妈，我能回来住2天吗？妈，我给你送点吃的。强子不让我来，我是偷着跑出来的，您快趁热喝。
若兰，这些年只有你还记得来看我。林若兰，你个贱蹄子，给我滚出来！你妈把拆迁的房子跟钱都给了你3个哥哥，你管他做什么？你是不是另一条腿也不想要了？上一世女儿就是今天被家暴后回家，结果被我赶走，被吴永强打断了腿，年纪轻轻就落得残疾。这一世我要帮若兰脱离苦海，咱们母女俩要一起过好日子。林若兰，你这像什么样子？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你这样跑回来，吴家怎么看我们林家？这门风都让你败坏了。就是，怎么还有脸回娘家？也不嫌寒碜。我们正跟妈说正事呢，你少来添乱。妈，您别管他，他挨打肯定是他自己不守妇道，惹吴永强生气了。您先把我的3000块给了。你们还有脸说他？妈，你怎么又别打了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！你们3个大男人有手有脚，天天啃老娘，他好歹还知道回来看看我。妈，我们说的是实话。给我滚回来！给你们妹妹道歉！什么？我说，给你妹妹道歉！妈一直以来都是偏心哥哥们，从没替我说过一句话。今天这是怎么了？妈，走不走？对不住，行了吧？对不住，对不起。住，当然能住，这是你家，想住多久都行。但当务之急是先把婚离了。什么？离婚？离婚？就是妈，你这不是害他吗？离婚了他住哪儿？回娘家？街坊邻居怎么看咱们家？对呀，要是被大伙知道了，不得戳咱们家脊梁骨啊！妈，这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不就是挨个打吗？忍忍就过去了。凭什么要忍？离婚就回家跟着妈住，这是你的家，你想住多久就住多久。虽然不知道妈受什么刺激了，突然性情大变，但要是能回家，就不用挨打了。谢谢妈。丢脸！你们3个干的那些破事儿才叫丢脸！你们有什么资格说你们妹妹？邻居怎么看？谁敢在我面前嚼舌根，我就把他家的丑事儿也抖出来，我看谁不要脸！若兰，妈就问你一句，你想不想离？想，妈，我想离，我一天都不想跟他过了。行，那就离。咱们现在就去你婆家把事儿办了，你们3个一起去。什么？我们去干什么？那是她婆家的事儿，跟我们有什么关系？那吴永强可是个混子，我才不去，丢人现眼。我也不去，让人知道我有个离婚的妹妹，我这对象还怎么谈？对，我可不去。不去是吧？嫌丢人是吧？行，那我现在就把你们那些破事儿跟街坊邻居们好好说道说道。妈，你别去，我们去还不行？妈，我们去，我们去。这还差不多。走，现在就去。哟，这不是我们老吴家的儿媳妇吗？怎么，跑回娘家这么快就待不下去回来了？哭？你有什么脸哭？嫁来我们家大半年了，还是个不会下蛋的母鸡，吃我家的喝我家的，你还有脸哭？我记得前世若兰嫁给吴永强，好几年都怀不上孩子，2人去医院做了检查才知道是吴永强没有生育能力。你这家人死要面子，把屎盆子全扣在若兰头上。我说亲家母，真是辛苦你将人给我们送回来，只是你这闺女不听话，我替你管教管教，你不介意吧？你敢打我？打的就是你这个老不死的！我闺女嫁到你们家，不是给你作践的，再敢动她一根手指头，我拆了你这把老骨头！你这个老不死的，敢打我，我跟你拼了！老贱人，还敢骂我闺女是赔钱货！你儿子自己是个没用的，生不出孩子，你们倒把屎盆子全扣我闺女头上。她嫁到你们家，任劳任怨，洗衣做饭，当牛当马，
你们还敢打他骂他？今天我把话撂这儿，谁再敢欺负我闺女，我蒋桂莲跟他拼命！你儿子自己不行，打老婆出气，你们老吴家断子绝孙也是活该！妈，这是中邪了吧？以前最烦林若男，怎么今天又是打咱们，又是给他出头？就是啊，太阳打西边出来了。妈以前说起若兰都是赔钱货，嫁出去的外人，今天怎么跟换了个人似的？会不会是咱们一起找他要钱，让他受刺激了？还是妈被什么脏东西附身了？别瞎说。不过这事儿确实邪门，他还要帮若兰离婚，你说他图什么？妈居然替我出头，还打了婆婆。老吴、永强，你们快出来呀！有人打上门了，要打死人了！你们再不出来，你妈就人打死了呀！林若兰，你闹这一出，是不是又想挨打了？儿子，你娶的这媳妇叫他妈打我！你他妈敢打我妈，活腻歪了！你老不死的，你敢打我妈，我弄死你！你们三个愣在那儿干嘛？这人要打你们亲妈，打你们亲妹妹，你们不是最要面子吗？这你都能忍？妈，让你们来是看热闹吗？忘了我在家里怎么跟你们说的？我就把这些事儿一件一件说给所有人听。你敢动我妈！你他妈还敢动手！快揍他！让你好让你动手！你个畜生，打不死你！这三个儿子虽然是白眼狼，但胜在人多能唬人。这是发生啥事儿了？还能是啥？吴永强又打老婆，被老婆娘找上门了。我不是听说林若兰娘家人不喜欢他吗？怎么今儿还来帮他出头了？你们林家人以多欺少，算什么本事？你打老婆的时候怎么不说以多欺少？你一个大男人打我闺女一个人，你算什么本事？老吴，你死哪儿去了？你儿子被人打了，你还不出来？亲家母，咱们有话好好说，这是干什么？快让他们住手！好好说，我呸！你们打人的时候怎么不好好说？今天我把话撂在这儿，我闺女林若然跟你们家吴永强离婚。离婚？凭什么？我不同意！林若兰生是我吴家的人，死是我吴家的鬼。不同意？行啊，那咱们就换个地方说理。你打若兰，这是故意伤害。你要是不离婚不赔钱，我现在就去报案，你就等着坐牢吧。你说坐牢就坐牢，这是家事，两口子打架天经地义，警察管天管地，还管人家夫妻吵架。王梅花，你这话可不对，你儿子动手打老婆，打出伤来了，那是犯法的。就是，上个月隔壁村那个谁把老婆打骨折了，不就被抓进去关了半年？家暴可不是家事儿，报纸上都说了要坐牢的。郑红，你现在就去乡里找乡长来评评理，再不行就直接去派出所报案。哎，妈，我这就去。老吴，你说句话呀！真要把乡长找来，咱们家这脸往哪儿搁？等等，亲家母，没必要闹到那一步。你说吧，要怎么样才肯罢休？第一，离婚；第二，赔钱。妈，不能离，离婚了我成什么了？你闭嘴！赔多少？
3000，少1分都不行。3000，你抢钱呢？抢钱？你儿子把我闺女打成这样，3000都是少的。要是不给，咱们就找警察。我们家里就2000。3000，1分不能少，拿不出来就去借。3000，你点点。现在就写个离婚协议。摁了手印儿，就去乡里办手续。林若兰，你给我等着！离了婚你也别想好过，迟早有你后悔的一天。你要是敢来骚扰他，我打断你的腿！滚！真离了，这下好了，妹妹住回娘家，咱家成收容所了。妈也是闲的，管着闲事。哎，走吧走吧，别在这儿丢人了。若兰，你怎么了？这怎么回事？还愣着干什么？快叫车！快！病人严重营养不良，加上长期贫血，身体亏空太大了，还有身上这些伤，新旧都有，得住院好好调养。大夫，那得花多少钱？我闺女要不要紧？先住院观察1周，加上用药、营养针，大概3000块钱左右。你们赶紧去交费吧。妈，不是我心疼钱，医院这地方就是个无底洞，3000块啊！若兰也就是身子虚，带回家炖2只老母鸡补不就行了。对，这钱怎么能全砸在医院里？还不如给我娶媳妇儿。我要是娶不上媳妇儿，咱家可就断后了。就是妈，这3000块钱是赔给咱们家的，又不是给他一个人的。大家的，这钱是赔给你们妹妹的，她命都快没了，你们还惦记着钱，都给我滚开！交费3000，1分不少，再开最好的药，最好的营养针。妈，住院花了3000多吧，我以后挣钱还您。还什么还？你是妈身上掉下来的肉，妈不疼你疼谁？妈，您以前不是最烦我吗？说我嫁出去的人别回来丢脸。是妈以前糊涂，亏待了你。等你养好病，就跟妈回家，有妈在，谁也不能欺负你。妈，若兰看病花3000，您疯了？那3000块是吴家赔给咱们林家的，您全砸他身上，我小浩的学费怎么办？老二怎么跟妈说话呢？妈，若兰是妹妹，咱们该管，但这钱毕竟是林家的公款，您不跟我们商量就全花了，传出去街坊不得说咱们家没有规矩？妈，若兰是嫁出去的人，您管她那么多干什么？家里钱本来就紧张，您全贴补她，我们喝西北风啊！我的钱我想怎么花就怎么花，你们管不着。妈，您这话可不对，您老了不还得靠我们养老？把钱花在嫁出去的闺女身上，那我们怎么办？就是您给若兰看病花3000，那我们家小浩的学费您还没给呢，合着孙子不如外姓闺女，您这不是偏心眼子吗？偏心？你们一个个啃了我多少年，心里没数。若兰是我闺女，我给她花钱关你们什么事儿？怎么没关系？她一个离婚的，本来就够丢人了，还要回娘家住，花娘家的钱像什么样？就是妈，我丑话说在前头，您要是把钱都贴补给若兰，那咱们就把家分了，各过各的，谁也别占谁便宜。老太太一辈子最稀罕儿子，最怕分家散了伙儿。我拿分家吓唬吓唬她，她肯定腿软，乖乖把钱攥紧了给咱们。
分家行啊，你们想分是吧？妈，您同意了？分就分，不过丑话说在前头，这家怎么分？我说了。不过分家之前，先把这账本上的钱结清，你们亲兄弟明算账，我这个当妈的也得跟你们算算。1996年腊月，老大借500买年货。1998年8月，大儿媳借200给娘家随礼。大哥，你当时不是说那500块是你自己攒的私房钱吗？合着你是拿妈的钱去你老丈人那装大团？你瞎嚷嚷什么？你1997年拿家里粮票换钱的事上面也记着呢。大哥二哥，你们居然背着我从妈这拿了这么多钱，妈您太偏心了，凭什么给他们不给我？你急什么？翻到最后一页，去年你搞大王家闺女肚子赔的3000块，我可是给你记得清清楚楚。妈，你怎么连这都记着？这事儿都过去多少年了，妈？你居然现在要来翻旧账？翻旧账？我要是不记着，你们怕是早就忘得一干二净。1999年正月，老二媳妇吴秀娥借300块，说给小浩交学费。小浩可是你亲孙子，你为他付学费还要记账？亲孙子？你给小浩买件棉袄都要找我报销的时候，怎么不说我是亲奶奶？我记的不是账，是你们吸我的血。1998年8月，大儿媳陈巧云借200块，说给娘家弟弟结婚随礼。妈，你怎么什么都往上写？你娘家弟弟结婚，凭什么让我出钱？我写下来是怕自己老糊涂了，要是不记账，今天分了家，你们就把我这把老骨头扫地出门，到时候我找谁哭？你们一个个嘴上说养我，心里打的什么算盘？当我不知道。这个账本就是我的底气，这账本上每一笔都是你们自己花的，想赖账，门儿都没有。妈，哪有亲妈跟亲儿子算账的？传出去我们的脸往哪儿搁？你们不是要分家吗？那就分。先把账本上的钱还清，老大前后借了2000，老二粮票加借钱一共1800，老三光王家那事儿就3000，加上平时要的一共5000。这么多，要我们的命啊！就是，我们哪有那么多钱还你？没钱还，那这家里的东西你们一样也别想拿走。妈，家里这些东西才值多少钱？你起码得把房子分给我们吧。房子？这房子你爹咽气儿的时候说过，房子留给我养老，谁都不许动。妈，哪有儿子分不到房子的？我说了，分家怎么分，我说了算。钱是你们欠我，至于房子，谁也别想打主意。这不公平！凭什么我们是长子，分家凭什么不分房子？说出去不怕人笑话吗？笑话？你们啃我的时候不怕人笑话，现在倒怕了。那就把邻居把你们厂里的领导都叫过来，让他们看看谁不孝顺，谁才是笑话。不能分家，传出去丢人，街坊邻居戳脊梁骨。那怎么办？妈不让步啊！咱又不是真想分家，真要分了，没有妈补贴，你赚的那点钱哪够咱们一家4口吃喝拉撒的？先服个软，把这事儿圆回去。真分家了，小浩的补课费谁给？孩子还要上学，在学校里也抬不起头。账本的事儿以后再说，我就不信老太太真这么狠心，有钱不给孙子花。妈，分家我们是气头上说的，不当真。不分了，刚才不是闹得挺欢吗？咱们一大家子分开了多冷清啊！妈，看您说的，我们可是您亲儿子，哪能真分家呀？就是啊，妈，我还要给您养老送终呢。不分家也行，但从今以后，这个家得按我的规矩来。什么规矩？第一，若兰住家里，谁也不能欺负她。妈，她一个离婚的住娘家像什么话？连个正式工作都没有，回来拖累咱们。你们也是女人，被婆家欺负了，娘家不收留，心里啥滋味儿？若兰是你们亲妹妹，落了难不帮一把，良心呐！若兰住家里
这件事没得商量。第二，每家每月交200块生活费。200？哪来那么多钱？金星晨晨还要上学，一家4口就挣回1个人挣钱，您这不是逼我们吗？那你整天穿金戴银，哪来的钱？小浩是您亲孙子，上补习班要钱。你们是他爹妈，跟我说没用。我1个月才挣180，没钱就多干家里的活，否则滚。嫌多不肯交也行，那咱们就分家，分完家你们欠我的钱连本带利还清，自己选。妈，都听您的。妈，都听您的。那就这么定了，回去把钱准备好，我还要去医院看若兰。妈，你以前从来没给我吃过鸡腿。傻孩子，哭啥？不就是鸡腿吗？想吃的话，等出了院，妈给你炖1整只鸡。妈，我以为我这辈子都没人疼了。胡说，你是妈身上掉下来的肉，妈不疼你疼谁？妈，我以后一定好好孝顺你。好了好了，别哭了，把身体养好最要紧。等你出院了，妈给你做好吃的，咱们娘俩好好过日子。妈，我住回家里真的没事吗？3个哥哥还有2位嫂子，他们不会说什么吗？若兰，你听好了，那是你家，你想住多久就住多久。谁要是敢说半个不字，你就告诉妈，妈替你撑腰。妈，谢谢你。若兰性子弱，挨欺负，说到底就是没钱没底气。眼下正是做生意的好时机，我得带她赚钱。这人有钱了，腰杆子就硬了，也没人敢欺负她。吴家赔的钱给若兰交完3000住院费，还剩2000块，这是留给若兰的，加上原来攒的一点积蓄，总共不到3000。我得赶紧找个赚钱的路子。上一世我就卖过炸串，这生意本钱小，但利润高，赶上好时候，一天能轻松赚上百。我那蘸料搁这年头拿出来，那还不是降维打击？发家致富就靠它了。老哥，你这摊位租给我1个月多少钱？1个月100块，你要租？租，现在就给钱。妈，你这是要干啥？又是铁板又是煤气罐的。摆摊卖炸串，你们该干嘛干嘛去，别在这碍眼。妈，你都多大岁数了，还摆摊，丢不丢人？丢人！你们3个大男人有手有脚，还天天惦记老娘这点退休金，你们不丢人？滚一边去！妈，您这炸串能卖出去吗？镇上那么多摆摊的，谁稀罕你这破玩意儿？卖不卖得出去是我的事儿，你管好你自己就行。走，别看了，妈现在眼里只有钱，咱们说什么都没用。摆摊只是第一步，等攒够了本钱，我还有更大的事儿要干。大娘，这怎么卖？素串2毛，肉串5毛，酱料秘制的，来几串尝尝。来2串素的。好嘞。大娘，你这酱真绝了！再来5串荤的，5串素的。我这酱料可是秘制的，吃过的人都说好。给我来3串素的。孩子要3串肉的，不要辣。好嘞，稍等。这一天卖了100块，刨去成本净赚70多。一个工人1个月工资才400-500，照这速度，用不了多久就能攒下钱，跟若兰开个小店儿。妈，这就是您说的摆摊儿？对，从今天起，咱娘俩一起干。
你负责收钱，妈炸串。妈，我不敢，我从来没做过生意。凡事都有第一次。妈知道你以前受了太多委屈，觉得自己什么都不行。但从今天起，妈陪着你，咱一点一点把胆子练出来。有人来了，你就问人家想吃点什么。姑娘，这串怎么卖两毛，素的。啥？素串2毛，肉串5毛，酱料秘制的，来几串尝尝。来5串素的，多放辣。5串素的。这酱真不错，姑娘，下回还来啊。谢谢，您慢走。妈，我刚才收了好几个人的钱，都没出错，我还跟人说了好几句话呢。那当然，你是我闺女，能差吗？来，咱娘俩吃几串，下午接着干。若兰，今天收摊早，妈带你去买身新衣裳。妈，买衣裳干啥？我那些还能穿？能穿啥？都破成啥样了？走，趁这会儿人少，妈给你挑2件好的。这件不错，颜色亮，衬你肤色。妈，这也太贵了，28块呢，咱们别买了。贵啥贵？你穿的好看，比啥都值。老板，这件拿个中号给我闺女试试。您闺女长这么漂亮，这衣服她穿起来肯定好看。妈，你看看，好看，就这件了。妈，别买了，我那双布鞋还能穿。买，我闺女穿的漂漂亮亮的，谁也不能瞧不起。哟，这不是蒋桂莲吗？以前不是说闺女是赔钱货吗？怎么今天这么舍得，又买衣服又买鞋的？若兰啊，你以后离婚了，是不是要住娘家？你说你3个哥哥跟嫂子能乐意吗？刘婶儿，刘老三，你再乱嚼舌根，我撕烂你的嘴！我闺女住娘家怎么了？碍你什么事儿了？再让我听见你胡说八道，别怪我不客气。你闺女离婚住娘家，我这是关心她，咋了？话还不让人说了？关心？是不是关心你心里清楚？老贱人，我闺女住哪里关你屁事儿！你管好你自己家那点破事儿就行了。你说呢？我家有什么破事儿？我家好着呢，不像你们家，闺女离婚，儿子儿媳妇嫌弃你，丢人现眼。那也比你儿子上个月赌钱输了2000块，偷你儿媳妇的嫁妆首饰卖，把你儿媳妇气得回娘家强。还有，你一把年纪了，居然还偷拿你儿媳妇的工资，你以为这事儿没人知道？你胡说！你血口喷人！我胡说？那你儿媳妇怎么这么久待在娘家不回来？就你家的烂摊子，哪里来的脸说我家若兰？我听说刘婶家儿媳妇回娘家快2月了，可不是吗？听说是因为刘婶太抠门，把儿媳妇气跑的。几个老不死的，我跟你拼了！你敢打我？打你怎么了？让你嘴贱，让你说我家若兰，你再动一下试试，我撕了你的嘴！让你嘴贱，老泼妇，让你说我闺女！
就是自己主动招惹人家，打又打不过，真是作死。小桂莲，你给我等着，我跟你没完！我等着，你再来，我还打。妈，您没事吧？没事，就他那2下子还不够我塞牙缝的。妈，您刚才太厉害了，我都没见过您这样。若兰，你听妈说，以后谁要是再敢欺负你、笑话你，你别忍着，别低着头不敢吭声。你记住，你得自己硬劲起来。谁要是对你动手，你就打回去，千万不能让自己受委屈，知道吗？妈，我知道了。这就对了。走，咱回家，妈给你做好吃的。妈，做这么多菜就咱俩吃吗？会不会太浪费了？不浪费，妈今天高兴多做了几个菜，而且你刚出院，医生说你缺乏营养，得好好补补身子。谢谢妈。若兰这么乖，我上辈子竟一直因为她是个女儿就偏心儿子，真是瞎了眼。女儿，快坐下，趁热吃。妈，今天啥日子做这么多好吃的？您可真舍得，这一桌子得花不少钱吧？妈，您这手艺越来越好了，闻着就香。欣欣、晨晨，还愣着干嘛？坐下吃饭了。正好孩子们都馋肉了，今天可算开荤了。妈，你干什么？亲孙子吃口肉你还打人？哎，老二，你坐下。妈，小浩还小，不懂规矩，您别跟他一般见识。不过这菜都上了，咱们先吃饭吧。就是妈，我给您盛饭。你吃行啊，200块的生活费，现在交了就能吃。200，我不交，哪有亲妈赚着钱还吸儿子血的？妈，若兰1分钱不交，凭什么吃肉？我们还得倒贴她。妈，巧云不会说话，但我最近厂里效益不好，这200块您看能不能宽限几天？我总不能我去借钱交生活费吧？宽限行啊，老大，那你带着你媳妇儿孩子回屋啃窝头去，等发了工资再来吃这桌菜。妈，我是真没钱，我给您捶背，您赏我口汤喝行不行？我可是您最疼的老幺啊！没钱就去刷锅洗碗，不交钱，今天谁也别动这桌菜。哪有亲妈跟儿子算饭钱的？传出去不怕人笑话？你还敢拍桌子？我是不是给你脸了？妈，小孩子可是邻家的血脉，亲孙子，吃口肉就交钱，您这心也太狠了吧！就是小浩是您亲孙子，欣欣、晨晨也是您孙女，他们吃点东西怎么了还要交钱？孙子，儿子们都靠不住，我可不指望孙子。奶奶，我想吃鸡腿。奶奶，我也想。想吃让你爸妈交钱，交了钱就让你们吃。妈，您这不是为难我们吗？我们哪来那么多闲钱？你们以前吃我的拿我的，什么时候还过我？我说了不分家，就要按照我的规矩来。那若兰呢？她不交钱，凭什么白吃？她一个离婚的住娘家，您就不收她钱？若兰是我闺女，她交不交钱我说了算。你们要是不服气，现在就把欠我的钱还清，咱们分家，各过各的。闺女，
吃，别理他们。要么交钱吃饭，要么现在就走，别在这儿杵着碍眼。咱不吃了，回家，妈给你们做。就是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回家，我给你们炒鸡蛋。妈，你炒的鸡蛋不好吃，奶奶做的肉才香。妈，我想吃奶奶做的，我也不想走，奶奶做饭好吃。你们这些小没良心的！我不走，我不走，我就要吃鸡腿。行了行了，别闹了。妈，这是200块，您收着。妈，您可真狠！妈，我就剩这么多了，之后补给你还不成吗？行了，都坐下吃饭吧。来，闺女，多吃点。若兰，你过来，妈跟你说个事儿。若兰，这钱你拿着。妈，这得多少钱啊？3000块。吴家赔你的钱，缴了2000住院费，还剩1000，加上妈最近摆摊挣的，一共3000，你拿着。妈，不行不行，这钱我不能要。您摆摊起早贪黑，风吹日晒的，我哪能拿您的钱？傻闺女，这钱本来就是你的，妈摆摊挣的钱有你一份功劳，你天天帮妈收饭，招呼客人，辛苦着呢。我不拿，拿着。这人啊，没钱腰杆子就硬不起来。你离了婚以后，得靠自己。这钱你存着，别让人知道。3000块，老不死的1分钱不给我们，全给了那个赔钱货。不行，我得告诉郑启。去哪儿了？半天不回来。刚才我路过妈的屋里，听到有人说话，就猫着腰凑到门缝边往里看。猜我刚才看见啥？啥？妈把若兰叫到屋里，给了她一大沓钱，我亲眼看见的，少说也得2、3千。啥？妈给他钱？凭啥？谁知道呢？妈现在对若兰比对你们这群儿子还亲。妈，这也太偏心了。若兰离婚回来住，不交生活费不说，还给她钱，咱每个月交200，她倒好，白拿3000。你急什么？我刚才还听见妈说，那钱里有她最近摆摊赚的。你想想，妈妈才摆几天摊儿，她自己手里肯定还留着不少。你是说，明天咱俩去集市看看，他那个炸串摊儿到底能赚多少钱？我早就觉得不对劲儿，一个破摊子能赚那么多。行，明天一早去看看。妈，这钱我真不能拿，您摆摊那么辛苦，风里来雨里去的，我哪能拿您的血汗钱？若兰，妈跟你说过了，这钱本来就是你的，你拿着，妈心里才踏实。妈，要不您帮我存着吧，我拿着也没地方放，还怕弄丢了，您帮我收着。行，那妈先帮你存着。但这钱是你的，你放心，妈1分都不会动。等咱们再攒攒钱，到时候盘个小店儿，就不用风吹日晒了。
妈，您太厉害了，啥都懂，我都听您的。行了，回去睡吧，明天还得早起出摊呢。妈，晚安。晚安。老板娘，来10串素的，多放辣。我要5串肉的，给孩子吃，别放辣椒。给我来8串，各样都要点。我的天，这才多大会儿就卖了快20个人了，一个人就算买1块钱，那就是20块。不止你看，那姑娘一出手就是5块钱的，要了10串肉的。看见没？这一天下来，刨去成本，净赚200都不止。这生意也太好了吧！妈一天赚的比咱俩1个月工资都多。走，回家问办法了。啥办法？妈手里绝对有大钱。咱们回去闹离婚，他怕丢脸，肯定掏钱安抚。我不活了，这日子没法过了。小浩连学费都交不上了，你还有脸抽烟喝酒？离婚！我要离婚！离就离，谁怕谁？天天嫌弃我赚钱少，我这工作只赚这么多，哪来的钱？姑姑。小浩别怕，姑姑在呢。二弟妹，有什么话好好说，传出去让街坊邻居听见多不好。看热闹不嫌事大，又来了，3天2头闹离婚也不嫌烦。二哥，你又咋惹我嫂子了？闹成这样也不嫌丢人。妈，你可别给我做主啊！小浩下学期的学费还差300块，郑琪说他拿不出来，这书还怎么念啊？我不如死了算了。妈，我实在没办法了，工资就那么点儿，您能不能先借我300，给小浩把学费交了？上辈子这2口子就总爱拿离婚威胁我，我当时怕丢人，每次都顺着他们，让他们演戏吸血，重活一世，当我还傻吗？秀娥，别哭了，300块是吧？为着这点事儿，何必闹成这样？妈，您真是菩萨心肠，我就知道您不会见死不救。行，你们在这儿等着。我就知道拿离婚来吓唬老太太，她肯定扛不住，一定会答应给钱。看见没，妈没变，还是这么心软。二哥，你俩这招真是百试百灵啊！老二媳妇儿又让你骗到了，老太太就吃你们这套，3天2头闹离婚，哪回不给你们钱？大嫂，我看你是眼红吧？有本事你也闹啊！妈，您这是……既然你俩过不下去了，就写个离婚协议书吧。妈，您说什么？你不是要离婚吗？行，我支持你，现在就写，写完我给你们当见证人。郑琪，你也别愣着，写。妈，我跟郑琪吵架是因为没钱给小浩交学费，你让我写离婚协议是什么意思？你不是说要离婚吗？哭天喊地抱大腿摔东西，闹得这么欢，我以为你真想离呢。秀娥，你嫁到我们林家也好几年了，这些年你总是跟郑琪吵架。既然你是铁了心想离，妈这次也不劝你了。妈，哪有像您这样的啊？亲妈不管儿子，不想办法劝和，还催着儿子离婚，您这不是诚心拆散我们这个家吗？什么？你们不离了？刚才不是故意在我面前闹得挺欢吗？怎么，我同意了，你们反倒怂了？难不成是故意演给我看？老二啊，妈不吃这套了，你们赶紧别闹了。是二哥，你们2口子3天2头闹离婚，别说我们，就是街坊邻居都看腻了。妈这是帮你们下决心呢，
你们倒不乐意了。可不是嘛，小浩，快别哭了，你爸妈故意在这儿当笑话，逗你开心呐。好啊，既然你不管我们死活，那我也不瞒着了。大哥、老三，你们知道妈偏心到什么地步了吗？她私下给了林若涵3000块钱。妈，他说的是不是真的？你真给了若兰3000？妈，您这也太不像话了。我们是长子长媳，您1分钱不给我们，倒贴一个离婚的闺女，这不公平。就是妈，我还没结婚呢，你不帮我攒钱娶媳妇儿，反倒把钱全给若兰，那我算什么？吴秀娥，我本来以为你只是爱贪小便宜，没想到你居然还敢偷听墙角。偷听怎么了？我还不知道你背地里干的这些事儿，让我们交200块生活费，让他林若兰白吃白住，你还倒贴他钱。就是，合着是拿我们的钱去给他林若兰。若兰，你还要不要脸？你一个离婚的，跟哥嫂住在一个屋檐下，还让哥嫂养着你，你就不怕天打雷劈？大嫂，若兰留在这儿，碍着你哪根筋疼了？要说天打雷劈，也是先打你们。妈，今天您必须给我们一个交代，这钱不能白给，我们也要分。对，分钱，不能便宜了他一个人。就是，你要是今天不说清楚，这事儿没完。凭啥她一个嫁出去的女儿回来又住又拿钱，我们亲儿子亲儿媳反倒要交钱？妈，您这样是在逼我们翻脸。都给我闭嘴！你们这是要干什么？造反吗？行，要我说清楚了是吧？那我今天就跟你们好好说道说道。我给若兰的钱是吴家赔给她的，是她的钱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若兰在婆家受了委屈，挨了打，你们没有一个人真心关心她，反倒把心思打在她的钱身上。但你让我们交钱，让她住在家里白吃白喝，你就是偏心。我是林家的媳妇儿，这个家当然也有我一份儿。媳妇儿，3天2头闹离婚，动不动就要死要活的，你把自己当林家人吗？外面哪个媳妇儿像你一样，动不动就摔东西，哭着喊着要离婚？我再说一遍，这个家我说了算，谁不服气，现在就给我滚出去！妈，你这是干什么？非要把我家给闹散你才满意是吗？我闹？今天这一出，不是你们2口子商量好先起的头吗？秀娥，你干啥？大晚上的你去哪儿？这个家我待不下去了，我要回娘家。小浩跟妈走。让他走，我倒要看看他能走多久。你们还站在这儿干嘛？也想学他是不是？妈，老儿媳妇太不懂事了，您放心，我肯定不说您半句不是。就是，妈，您别生气，我们可没那个意思。天不早了，我们先回去了。妈，我先回房间了，您早点歇着。妈，二嫂这样跑回娘家真的没事吗？小浩还在她手里。别管他，他跑回娘家也不是1次2次了，过几天自己就回来了。仗义是吴秀娥跟她娘家人就不是省油的灯，3天2头回娘家搬救兵来闹。我要是怕了，那才中了他的套。这辈子我可不能惯着他们。行了，你也去睡吧，明天一早还得出摊呢。当家的，你看见没？你妈那个炸串摊一天少说能赚100来块。看见了又怎样？妈现在防我们跟防贼一样，你有办法？你傻啊？那是他们蠢，拿离婚去吓唬老太太，老太太早就不吃这套了。我已经想到办法了。是什么？明天你就知道。
妈，我来帮您了。郑红说怕您跟若兰忙不过来，我反正没工作，闲着也是闲着，正好来帮帮你们。不用，我这不缺人。哎呀，妈，您别跟我客气。若兰，你不会炸串，去帮妈打下手，让妈歇会儿，嫂子来收钱就好。妈的意思是不让。嫂子，不用了，我一个人能行。我这闺女这些天摆摊儿，胆子果然大了许多，人也自信了，都学会反抗了。我是好心帮您，你们咋还不领情呢？好心？你是好心，还是盯着我口袋里的钱？心里清楚。老板娘，我的10串好了没？我要的5串肉的，快点儿！哎呀，娘，快点儿，哪有人？炸太快，我也不吃。妈，您别把话说的这么难听，我帮您干活，您给我开点工钱，天经地义吧。工钱，那也得让我愿意招工才行。我又没打算招你们，凭什么给你工钱？哎呦，老板娘，这是谁呀？穿的这么讲究，手上还戴着金戒指，哪像是来帮忙干活的？别是来添乱的吧？这是我大儿媳妇，在家闲着没事儿，非要来帮我。得了吧，就她这打扮，来这儿站着，客人都不敢靠近，怕蹭脏了她的好衣服。她这副样子哪像是来做生意的，来这摆谱的还差不多。行，你们了不起，我还不伺候了。咋了？不是去帮妈干活了吗？这么快就回来了？你妈欺人太甚了！今天当着那么多人的面，故意扫我的脸。妈说你什么？我到摊子上好心好意要帮你妈倒好，当着客人的面说我是盯着她口袋里的钱，还说我穿金戴银不像干活的。我好心好意去帮她，她倒好把我当贼防，我这脸上哪儿搁？行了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妈现在跟以前不一样了。老二两口子闹成那样，他眼皮都不眨一下，你就别去惹他了。你这是什么话？我被你妈欺负了，你不帮我说句话，还怪我？可妈现在说一不二，我能怎么办？行，你不管是吧？我自己想办法。我就不信了，还真是铁打的。哟，巧云，你这是咋了？哭成这样，谁欺负你了？婶子们啊，我命苦啊！我婆婆蒋桂莲要我们每家每月交200块生活费给她，我家心心沉沉想吃饭，还被她打了。不能吧？蒋桂莲我看着挺和气的一个人，咋会这样？和气？她是跟外人和气，对儿子儿媳那叫一个狠。若兰离婚住回娘家，老二媳妇不过说了她一句，让她也帮家里干点活，就被我婆婆连带着孩子一同赶回娘家了。你这话当真？我不是记得蒋桂莲偏心儿子，若兰最不喜欢他家若兰了，怎么会因为若兰把媳妇儿跟孙子赶走？咋不会？上次我在集市上亲眼看见蒋桂莲给她闺女又买衣服又买鞋的，可大方了。原来合着让你们交钱，是拿你们的钱去给她闺女。难怪我看最近林老二魂不守舍的，原来是媳妇儿跟孩子没了，这叫什么事儿？我嫁到林家这么多年，任劳日怨，给他们林家生儿育女，到头来还不被待见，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啊？这蒋桂莲也太偏心了，闺女是亲生的，孙子孙女就不是亲的了。就是，这也说不过去呀。交生活费可以理解，可这交太多了，还打孩子、赶媳妇走，实在过分。我听说蒋桂莲最近摆摊
赚了不少钱，咋还这么抠呢？我的妈！陈巧云，你在这哭天喊地，演给谁看呢？蒋桂莲，你这话可不对。巧云好歹是你儿媳妇，受了委屈还不让人说了，你这当婆婆的也太霸道了吧？就是嘛，一家人有话好好说，你这么大嗓门吓着孩子咋办？是啊，人家巧云也不容易，嫁到你们林家这么多年。陈巧云，你找人替你出头是吧？那我今天就当着街坊邻居让他们评评理。你说嫁到我们林家你受委屈了，那好，你自己说说，你每个月往你娘家搬多少钱？我没有。没有？上个月你娘家弟弟结婚，你偷偷拿了1000块回去，因为我不知道那1000块里还有辛辛沉沉的学费、生活费，你不管孩子全贴给你娘家弟弟。1000块，这也太多了吧？陈巧云不是工作都没有吗？郑红1个月工资才多少？你倒好，拿婆家的钱去养娘家，这是真的？你拿婆家的钱去补贴娘家？我还以为你多委屈，原来1毛不拔还吸血。那蒋桂莲让你交200块生活费，还真不算多。婶子们才不是这样，我妈她是冤枉我，那些钱郑红都知道的。陈巧云，你哪来的脸在这哭天喊地？真是丢人现眼！妈，巧云，你们在这干啥？郑红，你妈欺负我，她在街坊邻居面前败坏我名声，你可得帮我评评理啊！我这老大最好面子，最怕街坊邻居说小话。既然这样，那我今天偏要批评你。老大，你媳妇儿在外面故意造谣，说我偏心虐待她，还不管孙子孙女儿。她这样颠倒是非，这话传出去，我这个当妈的以后还怎么做人？你又怎么做人？丢死人了！一个大男人连自己媳妇都管不住，媳妇跑出来哭天喊地像什么样？林家老大平时看着挺体面，原来是个连老婆都管不住的软蛋，钱都被搬空了。你说句话呀！你妈欺负你媳妇，你连屁都不敢放一个，你还是不是男人？老大，你媳妇拿着你的钱补贴你老丈人跟他娘家，你要是觉得你媳妇说的对，那你就是个孬种。既然你一心向着他，不管我这个老娘的死活，那就让大家做个见证，以后我就当没有你这个儿子，你以后去他家给人当上门女婿吧。林家老大这样可不对呀，就是一个大男人让媳妇儿骑在头上拉屎，丢人。你给我闭嘴！说什么？你让我闭嘴？你在这个家除了惹事生非，还会干什么？还跑到街上来哭诉，你嫌丢人丢的不够。郑红，你是不是男人？你妈欺负我，你不帮我，你还骂我？老大，你老娘被你媳妇欺负成这样了，你都不管，你这个儿子当的可真出息。陈巧云，你嫌我不够丢人是吧？谁让你跑到街上丢人现眼的？给我回家去！你说什么？郑红，你可打我！我可是为了你。为了你把我老底都掀给外人看了！滚！
几位嫂子，对不住了，让你们看笑话，就散了吧。妈，您回来了。大哥跟大嫂刚才，大嫂哭着跑回来的，大哥也在生气。你怎么了？别管他们。来，坐下吃饭。妈，大嫂哭得很凶，不会出什么事儿吧？能出什么事儿？若兰，明天跟妈去个地方。去哪儿？去了你就知道了。早点睡，明天得起早。妈，您带我来这儿干啥？盘店，开咱们自己的炸串店。妈，租一个店要不少钱吧？咱们摆摊不是挺好的吗？一天也能赚不少。有了店面，生意才能做得更大。再说了，等天气冷了，你总不能跟妈在外面冻着吧？大姐，您这是要租铺子吗？我这地儿位置好，人流量大，要不是我老伴身体不好，真舍不得转。转让费多少？租金多少？转让费3000，房租1年2000。您要是诚心要，我给您便宜点。转让费2500，房租1年1800。行的话，现在就签合同；不行，我们再看别家。行，大姐，您爽快，我也爽快，就按您说的办。妈，这钱是您辛辛苦苦攒的，摆摊天天起早贪黑，您就这么花出去了？傻闺女，钱花了还能赚？这店只要开起来，将来能赚比这多100倍、1000倍的钱，你信不信？我信妈这么厉害，妈说什么我都信。明天开始装修，半个月后开业。咱俩的好日子还在后头呢。妈，我刚买的苹果可甜了，您尝尝。妈，听说您今天去看了个门店，要盘下来开炸串店。你消息倒灵通。妈，您盘店花了多少钱啊？转让费加租金得好几千吧？老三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放个屁吧！想干嘛？没什么。那我就是关心您，怕您被人骗了、被人坑了怎么办？那妈您慢吃，我先回屋了。妈，三哥怎么突然这么殷勤？又是送水果，又是问东问西的，以前可从没这样。黄鼠狼给鸡拜年，没安好心。老板打个电话。喂，婉晴啊，是我。我跟你说，我妈最近赚了不少钱，今天还盘了个店，转让费加租金，一口气掏了4000多。你放心，彩礼的事儿包在我身上。我妈最疼我了，等我把她哄高兴了，开口要个18000的，不成问题。你就等着当新娘子吧。妈，您喝茶，我刚泡的，温度更好。妈，三哥以前连碗都不洗的人，这几天怎么跟换了个人似的？别管他，这个老三前世每次装孝顺都是为了借钱，嘴上说借却从来不还。我临死前想找他拿几块钱买药，他都不肯。这辈子我看他能演出什么花样。妈，我跟您说个事儿。就是婉晴她爸妈说要娶她女儿，
彩礼要18800，您看您能不能先借我18800，倒也不多。真的，妈，我就知道您最疼我了。不过亲兄弟明算账，妈的钱也不是大风刮来的。你要借彩礼可以去借个印尼来，签个借条，月息5分。如果2年内还不清这3万块的吻息，以后你每个月的工资直接打到我的折子上，白纸黑字签了字，明天我就带钱去李家提亲。借条，月息5分。妈，我是您亲儿子，您借我钱还收利息，还扣我工资，您这是高利贷啊！你30岁的人了，吃我的喝我的，现在娶媳妇儿还要榨干我的棺材本，我不收点利息对得起我自己吗？我不签。妈，您就是不想让我结婚，您把钱全拿去给林若兰开店，到我这儿就让我签高利贷，您太恶毒了。我恶毒？你一天天游手好闲，连个灯泡都不换，还指望我拿3万块钱给你买个祖宗回来供着？滚出去！别弄脏了我刚盘店的心情。行，您狠，您一毛不拔，以后老了瘫在床上，别指望我给你断屎断尿。喂，婉晴，是我。我跟你说个事儿，明天你来我家一趟吧，见见我家里人。去你家？你们家那个破地方又小又旧，去了多丢人啊！再说了，你妈要是不喜欢我怎么办？我可不想受气。你放心，只要你来，表现好一点，我妈肯定喜欢你。她一高兴，彩礼的事儿都好说，18800算什么？我妈手里有钱着呢。行吧，那我明天过去。你让你妈准备点好菜，别弄些破破烂烂的东西糊弄我。行，明天中午我去接你，就这么说定了。妈，若兰，我带着婉晴回来了。妈，这是婉晴，我跟您提过的。阿姨好。妈，三哥带对象来了，咱们做的不够吃吧？要不再加2个菜？不用，就这几个菜，他俩爱吃不吃。婉晴，你坐，别客气，就当自己家。若兰，多吃点肉，你太瘦了。谢谢妈。郑源，你们家平时吃饭都这么节俭吗？婉晴第一次来咱们家，你也不说多做几个菜。你又不拿钱给我，凭什么要多做几个菜？妈，婉晴第一次上门，按规矩您得给个红包意思意思，不然人家觉得咱们家不懂礼数。先等着。阿姨，郑源说您盘了个大店，怎么给未来儿媳妇的见面礼才5块钱啊？妈，婉晴可是要18800彩礼的。小李啊，阿姨这钱都在店里压着呢。不过你放心，18800的彩礼我1分不少给你。不过嘛，郑源为了娶你，前2天刚跟我签了一份3万块的高利贷借条。既然你们要结婚了，这夫妻共同债务，你作为准媳妇儿，是不是得在担保人上签个字？什么？3万块的高利贷？是啊，月息5分。他说只要能娶到你，以后你们俩打工还我。小李啊，你真是有情有义，阿姨这就给你们拿印尼。谁要跟他一起还高利贷？郑源，你个穷光蛋还敢骗我！婉晴，听我解释，那是我妈吓唬我的。滚开！一家子神经病想拉我下水，没门儿！
妈，你怎么能这样？婉晴现在跟我吹了，你满意了吧？你自己没钱娶不起她，要怪只能怪你自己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那还不是因为你把钱给了林若兰，不给我。要不是你抠门，婉晴她能跑吗？你就是不想让我好过。我不想让你好过，你搞大人家王家闺女肚子的时候，我就应该让你去坐牢。那样的话，你现在就不会站在这里跟我大吼大叫。三哥，你对妈说这句话也太过分了。我告诉你，想娶媳妇儿自己正确，想住家里就交生活费，交不上就滚出去。心你狠，以后你老了别想让我养你，你眼里没我这个儿子，我也当没你这个妈。妈，三哥那样您真不管他吗？我记得你以前最疼三哥了，他要什么您都给。惯子如杀子，我以前就是太惯着他了，才把他养成今天这个样子，以为全世界都欠他。这辈子我不会再惯着任何人了。你说你在婆家待不下去了，回来吃我的喝我的，你哥你嫂都有意见了。妈，我这不是没办法吗？林正起那个窝囊废，他娘把钱全贴给林若兰了，小浩学费都拿不出来。哎呦喂，没钱吃饭想起儿子了，没办法，你自己没手没脚，出去找个活干啊！天天在家躺着，谁养得起你？嫂子，我回我娘家碍你什么事了？这房子是你妈的，可吃喝拉撒不是钱。你哥一个月挣多少？你带着孩子白吃白住还有理了？我白吃白住，嫂子，你摸着良心说，这些年我往娘家拿了多少钱？我才回来几天，你们就受不了了？行了行了，秀娥，你要不回去跟你婆婆认个错，总不能在娘家待一辈子。让我认错凭什么？是蒋桂莲偏心把钱全给了她闺女，还骂我们小浩，她也不管。他给了他闺女多少？少说2、3千，那么多钱，一份不给我们，他凭什么这么欺负你？走，妈给你做主，咱们去他家闹，不给说话就不走。对，去闹。蒋桂莲那个炸串摊可赚钱了，他怕丢人，说不定还能掏点钱出来。妈，这样不好吧？你妹妹受了欺负，当娘家人的不出头，以后谁看得起咱家？你不去，我去。走，现在就去。蒋桂莲，你给我出来！欺负我闺女，你还有脸啊？哟，吴秀娥，带着你娘家人搞这么大的阵仗，是要做什么？少给我扯淡！我问你，你拿着家里的钱补贴你闺女，我家秀娥只是问2句，你凭什么把他们赶出家门？你今天必须给我个交代！交代？我有什么好交代的？你闺女自己哭着喊着要离婚，我可没赶她，是她自己跑的。你胡说八道！你就是偏心眼儿。我偏心？行啊，既然你们今天来了，咱们就好好算算账。若兰，去把门锁上，别让他们跑了。吴秀娥嫁进我们家7年，每个月从林正起的工资里偷偷拿钱回娘家，前后后一共22000块。既然你们今天都在这儿，把钱还了吧。你放屁！我家秀娥才不是那种人，你少在这血口喷人，你要不要脸？我不要脸，我看是你们吴家不要脸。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家娶媳妇儿的钱都是吴秀娥拿着我家的钱去贴补的，就连你手上的这个金镯子都是我们林家的钱。这家人也太不讲理了，明明是来闹事的，还倒打一耙。就是人家蒋桂莲手里有账本，白纸黑字一笔笔记着的。我告诉你们，这事儿我早就知道了。那老二媳妇儿隔三差五就回娘家，每次都大包小包买这东西，她哪来那么多钱？妈，别闹了，回去再说。今天你们来了，这账本也摆在这儿，你们今天不还钱，别想走出这个门。还什么还？你把我闺女害成这样，还想讹钱？我告闺
闺女就是跟你儿子离婚也必须分家产，房子还有你那个炸串店都有我闺女一份。这吴家人也太不讲理了！蒋桂莲的炸串店跟他闺女有什么关系？就是这房子也是人家林老头留给蒋桂莲的，他吴秀娥凭什么分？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，自己跑了还想分家产。婶子，我二嫂在婆家这些年没干过多少活，包括孩子也是我妈帮着养的。她跟我哥3天2头闹离婚，你们怎么还好意思来要补偿？你一个离婚的住娘家还有脸说话？吃你妈的喝你妈的，你算什么东西？我是离婚了，可那是遇人不淑，不是我的错。你们跑来找我妈闹，凭什么我不能说话？若兰这些日子跟着我做生意，现在越来越自信了，都敢跟人吵架了。我闺女住我家，轮不到你一个外人说3道4。倒是你吴秀娥拿回去的钱有一半是进了你的口袋吧？你胡说什么？我胡说。那行，既然你们不认，咱们就去找警察，你们一家就等着坐牢吧。妈，我都说了别来，你非不听。他手里有账本，我可不想坐牢。哎呀，亲家母，你看你这是干啥？误会都是误会。其实我今儿带秀娥来，是让她来给你赔不是的。赔不是？吴秀娥之前干的那些事儿，你们一句对不起就完了？还有你儿媳妇赵翠花，刚才指着我闺女鼻子骂，这又算什么？你们两个不省心的东西，一个在婆家不好好过日子，一个嘴巴没把门的，还不快给亲家母赔罪？不是你让我们来的吗？妈，你怎么能打我？闭嘴！亲家母，你看这样能不能消消气儿？秀娥，你留下来，好好跟你婆婆认个错，别再动不动就喊离婚。建国、翠花，咱们走。这个老不死的，当着那么多人的面打我，我这张脸往哪儿搁？这事儿绝不能这么算了。不算了还能咋办？这事儿都传到单位了。老三跟他那个对象李婉晴嫌妈给的红包少，当场被妈赶走。老三找妈要钱娶媳妇儿，结果被妈一巴掌扇住。所以我才说不能这么算了。他将来老了，不还得指望你们3个儿子养老？我就不信咱们3个一起闹，他还能像现在这样硬气。老大老三能同意吗？怎么不同意？只要咱们3个拧成一股绳，一起去找妈摊牌，要么现在给我们钱，要么将来别想我们养老。行，明天我去找老大老三商量。等咱们3个联手，看他还能硬到什么时候。妈，你带我来这儿干嘛？给你报名学个驾照。学驾照？妈，我学这个做什么？等你拿到驾照，咱们就买辆车，以后进货送货都方便。做生意的没辆车怎么行？买车，我开吗？我真的可以吗？我什么都不会。若兰，你听妈说，你什么都可以，只是你自己不知道。妈相信你，你也得相信自己。妈觉得我行，我就试试。这就对了。交钱，什么时候能开始学？下周1开班，到时候带身份证来。咱们不能再这么窝囊下去了。老太太现在眼里只有若兰，3个亲儿子在她心里屁都不是。不如咱们一起找她摊白，把话给她挑明了。她有钱盘店，手里肯定还有存款，咱们3个一起闹，她还能把咱们都赶出去？可妈现在脾气大得很，说翻脸就翻脸。老二媳妇儿，你这主意能行吗？怕什么？咱们3兄弟一条心，她一个老太太能翻出什么浪？
他都这把年纪了，将来老了不还得指望咱们伺候？老三说的对，晚上等妈收摊回来，咱们一起去。行，明天晚上咱们三兄弟一起去，这次不能让他再糊弄过去了。等他没了，咱们3个儿子，看他还能硬气到什么时候。哟，今天什么日子，人凑得这么齐？妈，我们今天来是把话说清楚的，这个家得分了。对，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您把钱全给若兰开店，我们不服，反正你心里也没我们。妈，您要是今天不给个说法，我们就搬出去，以后您的事儿我们不管了，你也别指望我们养老。就是妈，你也别怪我们，只怪你太偏心。我们也是被您逼的。行啊，那你们就搬出去吧，我的事儿以后不用你们管。妈，您要赶我们出去？我赶你们，不是你们自己跑来的。要分家是吧？行，我同意了，分。但你们听好了，要钱没有，要房子也没有。凭什么这房子是爸留下的，我们3个儿子凭什么分不到？就是妈，您不能这么偏心，房子至少得分成4份，我们3兄弟1人1份，您留1份。你们爸留下的，你们爸咽气儿的时候，你们都在场，他说的话你们都忘了。这是你爸的遗嘱，上面写的清清楚楚，这房子留给我养老，你们3个什么都没有。这不可能，爸怎么会立这种遗嘱？我们怎么不知道还有遗嘱？他那时候连床都下不了。手印，见证人签字，这真是爸的手印。这些年我一直没说，是想着你们是我儿子，也想给你们留点脸面。既然你们来逼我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。郑红，这怎么办？房子真没咱们的份儿？不可能吧？老爷子走的时候不是没留话吗？上辈子我就是太信这3个儿子，没提遗嘱，拆迁后分房分钱，结果落得饿死冻死的下场。这辈子既然几个白眼狼来逼我，我绝不会分给他们任何东西。既然撕破脸了，你们也不想留在这个家，要搬现在就搬。但从今天起，我不用你们养老，你们也别打我钱跟房子的任何主意，否则别怪我翻脸不认人。哥哥们真是让妈伤透了心，以前妈对他们那么好，要什么给什么，如今他们却为了钱和房子来逼妈。我一定要好好对妈，不能让妈再受委屈。妈，您真这么狠？我们可是您亲儿子。我狠？你们3个大男人天天惦记老娘这点东西，不给就翻脸，到底谁狠？都给我滚！哟，大哥脸怎么肿了？昨晚跟我大嫂打架了？老二，你少在这阴阳怪气！要不是你们2口子撺掇，能闹成这样？要不是二哥，咱们至于被赶出去吗？老三，你以为你是什么好人？商量的时候你就起劲儿，本来就怪你，
都是你个孬种！别打了，林正启，你敢打我家男人！林正元，你个窝囊废，还敢对你哥动手！哎，都怪你这个扫把星，出的什么馊主意？叫你一声大嫂，你脸都不要了。现在怪我们，还不是你们大房喜欢占便宜？行，从今往后我没你们这两个弟弟。谁稀罕？各过各的，老死不相往来。都别装了，以后谁也别找谁。妈，他们都走了。走就走，清静。妈，您别难过，您还有我呢。您把我从火坑里救出来，给我吃穿，教我做生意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忘了您的好。傻闺女，妈才不难过。这几个白眼狼走了，妈心里反倒清静了。以后咱们娘俩过日子只会过得更好，你信不信？信，妈说什么我都信。都怪你，要不是你没出息，我们至于住这种破地方吗？你看看这墙，你看看这墙，你看看这地，潮的都能长出蘑菇来。怪我？是你先要去闹的。要不是你在巷子里哭天喊地，丢人现眼，妈能跟咱们翻脸吗？我丢人现眼林正红，你有没有为了谁？我还不是为了这个家。为了这个家，你拿钱贴补你娘家弟弟的时候，怎么不想这个家？贴我弟弟干什么？那是我亲弟弟，我当姐姐的能不管？你就是个窝囊废，自己没本事还怪我。我没本事，我1个月工资全交给你，你倒好，一半都搬回你娘家了。辛苦啊，嫁了你这么个窝囊废，住这种破地方，连顿饱饭都吃不上，我还不如死了算了。你摔！我就是要摔！我跟着你，你受够了！你妈偏心眼儿，我当初瞎了眼才嫁给你。哎呦，这日子没法过了！老板，那个拿给我看看。好嘞，您稍等啊。大姐，您真有眼光，这是刚到的，翻盖的，信号好，待机时间长。闺女，拿着，有了这个以后，通讯就方便了。妈，这得多少钱？太贵了，我不要。2000出头，不贵，你拿着，妈心里踏实。就这个了，帮我上好卡。好了，您试试。拿着，这是你的了。妈，您对我太好了，我上辈子是积了什么德？傻闺女，说啥呢？走，妈带你去吃饭。都怪你，要不是你没出息，咱俩能下岗吗？怪我？当初是谁撺掇我去闹的？谁叫你妈把钱全贴给林若兰，你屁都不敢碰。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？要不是你做的那些事儿，咱俩至于被厂里说人品有问题？现在工作没了，钱也没了。那你说现在咋办？走回你娘家，你往娘家搬了那么多钱，你妈总不能不管。妈，开门！开门啊！妈，我跟郑喜没地方去了，你开门啊！你们来干什么？妈，我们下岗了，你先让我们进去。下岗了来找我，我又不是开救济站的。妈，这些年我往家里拿了上万块，你现在翻脸不认人。那钱是你孝敬我的，现在倒好意思来要，没钱别来烦我。哭什么哭？哭了就能给你开门。走。老板娘，来5串肉的，10串素的。行，稍等啊。
你家炸串是我吃过最好吃的，能交个朋友吗？我就在镇上供销社上班，叫张志强。行啊，常来光顾就是朋友。4块5。闺女，刚才那个小伙子是不是对你有意思？妈，您瞎说啥呢？人家就是来买串的。买串儿？我看他眼神儿可不光是奔着串儿来的，长得挺精神，说话也客气。妈，我现在不想那些事儿，我就想把生意做好，好好孝顺您。行，不想就不想，咱娘俩先把日子过好，比啥都强。若兰真的变了，以前连话都不敢大声说，现在跟客人谈笑风生。李婉晴，他是谁？他是我对象，在县城做生意的。怎么了？李婉晴，咱俩还没断呢，你怎么能找别人？没断，你连18000的彩礼都拿不出来，去你家吃顿饭，你妈就给5块钱红包。就你们家那破条件还想娶我，做梦去！就你这穷酸样，还想娶婉晴？哥哥，咱们走吧，别理他了。婉晴，你再给我点时间，我肯定能凑到钱。别碰我林正贤，我跟你说清楚，咱俩完了，赶紧滚，别在这儿丢人现眼了。早知道这样，我当初就不该跟妈闹翻。要不是为了她，我也不会被赶出来。不错，明天就能开业了。妈，这店收拾的真敞亮，比咱那推车强多了。走，趁今天没事儿，妈带你去买身新衣服。买衣服，妈您别乱花钱了。那不行，明天你就是老板娘，是得穿得体面面的。我闺女长这么漂亮，就该穿得漂漂亮亮的。这件好，颜色喜庆，衬你肤色。妈，这得多少钱啊？别问钱，问就是好看，去试试。好看，就这件了，老板包起来。妈，谢谢你。上一世我什么都没能留给若兰，这一世我跟她都要幸福，都要风风光光的。这不是林若兰那个小贱人吗？永强，你猜我刚才看见谁了？谁？林若兰，她跟她妈在服装店买衣裳呢，穿一身红呢子大衣，阔气的不行。我就说他娘俩合伙骗了咱家的钱，拿了那3000块，又是开店又是买新衣裳，过得比谁都滋润。咱家倒好，钱没了，媳妇儿也没了。离婚那天我就发现了，那老东西不是省油的灯。我回来去林家附近打听，说他们盘了个店，明天就开业，拿着咱家的血汗钱当本钱，你咽得下这口气？咽不下，我明天非去砸了他们的店不行。让他们知道我吴永强不是好惹的。对，叫上你二叔家的2个兄弟一起去。各位街坊邻居，咱们蒋记炸串店正式开业，头3天全场8折，欢迎大家来捧场。林若兰，你个贱人！离了婚拿着我的钱开店，还过得挺滋润啊！吴永强，你来干什么？我警告你，赶紧滚！别在我店门口丢人现眼！大家评评理啊！这娘俩合伙骗了我家3000块钱，又是开店又是买新衣裳，不要脸！哼，骗钱！
你再说一遍，那3000块是你儿子家暴我闺女的医药费，要不要把离婚协议拿出来让大伙看看？哎呦喂，搞了半天不是骗钱，是家暴啊！怪不得离婚了，这种男人谁跟他过得下去？打老婆还有脸来闹？我呸！最看不起这种窝囊废。自己打媳妇儿赔了钱，还趁人家开业来闹事儿，真是丢男人的脸！老不死的，我弄死你！你敢打我？吴永强，我忍了你3年，你打我骂我，把我当出气筒，我受够了。今天你要是敢动我妈一根手指头，我跟你拼命！反了！李若兰打人了，快报警！快报警，抓这个贱人！喂，110吗？我这里是县城集市这边的蒋记炸串店，有人寻衅滋事，带着人要来砸店打人。谁报的警？是我报的。这个人带人来我店门口闹事，要砸店打人。怎么回事？警察同志，你可别听他胡说，是他先动手打人的。你看我这脸被他扇的。对呀，警察同志，你看把我儿子打的，这娘俩不是好东西，骗了我家的钱。警察同志，这人是我闺女的前夫，之前家暴我闺女，他们离婚了。今天我们店开业，他们突然冲过来，非说我们骗钱，街坊邻居都能作证。警察同志，我看见了，他带着2个人来的，一上来就骂人。对，我们都能作证，人家好好开业，他来找事儿，也是他先动手的。你带人过来闹事，还先动手，先跟我们回派出所做个笔录。凭什么带我走？是他先打我的。你说他打你，我们也会调查，但你带着人上门闹事，这是寻衅滋事，先跟我回去再说。警察同志，你们不能抓我儿子啊！妨碍公务，带走。没事了，警察把坏人带走了。大家安静一下，各位街坊邻居，刚才出了点小插曲，让大伙看笑话了。现在没事了，咱们蒋记炸串店重新开业。来，闺女，咱俩一起。开张了，头3天全场8折，大家里头请。妈，居委会叫您去干啥？这么高兴？拆迁的事儿定下来了，下个月签协议，年底前搬走。妈，那咱们的店怎么办？现在生意正好着，我还想再开一家分店呢。店不碍事儿，不在拆迁范围。我特意问过了，那条街不动。房子拆了，咱们能分到3套房子，还有一笔补偿款。3套这么多？你爸留下来的老房子面积大，加上户口在这儿的，3套跑不了。妈，那今晚咱得好好庆祝庆祝。我去买菜，多买点好的，咱们吃顿好的。行，你去吧，我先把这文件收好。上辈子拆迁的时候，我把房子和钱全分给了3个白眼狼，最后落得冻死街头的下场。这辈子我谁也不给，3套房子全留给自己和闺女。妈，您多吃点，今儿高兴。你也吃。瞧你最近忙生意，人都瘦了。妈，开门！妈，我们知道错了。妈，外面下着大雪呢，您让我们进去吧。妈，是哥哥他们。妈，我们3兄弟商量好了，以后好好孝敬您，再也不争房子争钱了。妈，我们知道错了，您就原谅我们吧。你不是说带了孩子吗？快让他们喊啊！跪下喊奶奶，大声喊！
您就看在孩子的份上，原谅我们这一回吧。妈，我们错了，您就原谅我们吧。妈，以后我们再也不闹了。你们错了，错在哪儿？错在没早点把我这把老骨头赶出去，是不是？告诉你们，这辈子我蒋桂莲不会原谅你们，一个都不会。你们爱跪就跪着，爱走就走，但孩子是无辜的。跟奶奶进屋。奶奶，你们走吧，以后别来烦我。奶奶，您做的鸡腿最好吃了，比妈妈做的好吃100倍。奶奶，我想你以后天天来，行不行？行，以后想吃就来，奶奶给你们做。妈，您真是刀子嘴豆腐心。孩子们毕竟是无辜的，上辈子我什么都没能留住，这辈子房子钱店我都要，但这些孩子他们没错，只要他们心里还有我这个奶奶，这门永远给他们开着。